带直播的啊，小伙。录像没直播。戴小帽。哥们儿，帮我看，我这腰子好了吗？这都好了，整不太明白，我的。头次吃的啊。我头回吃牛肉烤肉，整不明白。味儿行吗？味儿行，但是我就不会烤。哎呦我就真整的着急火急火燎的这玩意儿。健身是为了更好吃饭。大家好，我是木市长，刚刚健完身，我现在过来吃一个泥炉烤肉，就是这儿。姐，我吃烤肉在这儿吗？点吗？泥炉这点不吃，外边不能冒烟。找个旮旯呗。对，牛肉外脊筋，羊腰子，来个油边，炝拌土豆丝儿，7只酸菜，面包片给我来一份，给我来一个炒方便面，先来这么多，来点肉串，羊肉串给我来5个，金皮子来5个，排骨串来5个，菜卷来5个。哥们儿，这个我直接自己烤吗？还是你们帮我烤？啊，看一下，这就是一个小泥炉，这边外脊筋、油边，这边是牛肉，这边就是干料。今天就得自己动手丰衣足食了。带直播的啊，小伙。录像没直播。戴小帽，什么意思？戴小帽？刚健完身，带方便，要出汗受风。我去，这玩意儿稍不注意就干糊了呀。你好，我这肉帮我看一下，能烤了吗？都没熟呢，这还没熟呢。但这烤肉这玩意儿我整不大明白，我能吃了吗？没熟呢，这个色儿的话都差不多了，四面的那个色儿。这个肉应该是能吃了，蘸上这个蘸料，这个牛肉应该是熟了，试一下。好吃，蘸这干料里边有芝麻、辣椒面、孜然。我是属于愿意吃这个烤肉，但我真是不愿意自己烤。你得时刻一直问着人能不能吃这玩意儿，整不明白。可以了吧都？这玩意儿烤不明白，自己烤吧掌握不好火候，要么一整就生，要么一整就整糊了。对，回家剪一下子，就吃个好吃的，完了录一下子，正好健完身了吃一口，油边瞅一眼。很嫩，就主要是蘸着这个干料吃就特别香。这边必须包上生菜叶子，来试一下子，油边、辣椒、蒜，再抹点酱包下来。酸辣酱的口感好吃啊！而且吃这个泥炉烤肉就不能着急，泥炉烤肉这种感觉就是你既能吃到烧烤的这种感觉，又能吃到烤肉这种味道。这是我今天点的一个菜卷，这个干豆很软，而且抹了酸辣酱，很好吃。肉、生菜、辣椒必须得抹上辣酱。吃肉真香，卷上再来，包上菜叶子，烧烤的感觉，烤肉的味道，好吃。拌土豆丝瞅一眼，酸甜口的拌土豆丝贼好吃。这边点的羊肉串瞅一眼，是咸香口的味道，火候拿捏的刚刚好，一点没口焦，好吃。这个是西式酸菜，看一眼，纯酸菜味儿，确实很酸呐。金皮子看一下，金皮子就烤的贼筋道，这个金皮子你也能吃到有酸辣酱的味道。这会儿要是有一个能帮忙烤一下的人，我觉得简直太美了。最后来一盘干料吧。干料啊，好嘞。烤面包片瞅一眼，面包片有一点酥的口感，微甜的味道，好吃了。吃牛肉烤肉这玩意儿真是不能着急，着急它也不熟啊。吃下这个外脊筋，口感贼筋道，咸香的味道，好吃。酸菜放上肉、辣椒、蒜片，再抹上辣酱，好吃得劲。帮我换一下这个篦子啊，就这么直接换了，我以为多难个活呢。来烤一下腰子，瞅一眼，这个就是今天的碳水炒方便面。是咸香口味的炒方便面，而且里边还加了青椒，好吃了。不是经常烤这玩意儿，真是烤不明白呀。哥们儿，帮我看，我这腰子好了吗？这都好了，都能吃了是吧？那个不行，这个这仨这类都好了，这样的都熟了。这样都熟了是吧？整不太明白我的。头次吃的啊。我头回吃牛肉烤肉，整不明白。味儿行吗？味儿行，但是我就不会烤。哎呦我就真整的着急火急火燎的这玩意儿整。来瞅一眼这腰子，蘸上这个小干料。哇，这羊腰子味儿贼正，好吃，必须包一个。腰子确实不错，腰子确实好吃。有没有哥们儿好了吗？那个深色的好了，这俩边上这仨差点。这边都好了。对，吃这玩意儿就得是第一次烤没经验，就得勤吃勤问呢。舒舒服服，哎呦我吃美了。那我现在已经吃完了，这顿饭一共花了174。沈阳的泥炉烤肉确实非常好吃。这家店的地址呢，在这里。健身是为了更好的吃饭，我们下期再见。